索马里伊斯兰青年党的五名激进分子在首都摩加迪沙的一个海边餐厅是引爆炸弹，并且开枪打死了至少20人。索马里警方说，五名青年党枪手星期四晚间是在丽都海滩一个备受欢迎的海景咖啡厅引爆两枚的汽车炸弹，然后冲入了餐厅里面是开枪射击，打死了至少20个人，其中包括妇女以及是儿童。警方说，这个是一宗针对无辜平民野蛮残暴的攻击。警官穆罕默德表示，他们选择在周末晚上这个地点充分表明青年党激进分子的残忍。他还说，如果不是安全部队救出大多数的人，枪手会杀死更多的人。一名叫谢克的目击者就是这样说，谢克说，在他要离开酒吧的时候是听到枪声，大家开始四处乱跑，门口一声巨大的爆炸声之后，他们就跑回酒吧，青年党袭击者就冲入了餐厅，其中一名男子是穿着军服，拿着一支步枪，他假扮成酒吧的保安，但是他朝着人是开枪。同基地组织有关联的青年党宣称对袭击事件负责，激进分子在该个组织的广播电台上面说，圣战者战士袭击了丽都海滩，这个是对阿拉敌人的重大行动。在同警方的枪战当中，四名枪手被打死，一个人被活捉。青年党经常在摩加迪沙实施攻击，青年党正在为推翻国际社会支持的政府而战斗。